哎呦，狸花猫就是狸花猫，这么小，彪子这么小，彪妹这么小，就开始找瘸子打架。哦，不是，找瞎子打架。你看，那不要脸了，你看。哎呦，捡回来的时候要死不活，我有个嘎，没想到养不到1个月就你看，哎呦，狸花猫这上标就是上标，真的是，你看，快去揍他，怕了个屁啊，还走！你瞎子蛋这么大一个啊，彪子这么小。还有这个瘸子反而勇气可嘉，居然把那个彪子打得哇哇叫的。不要在这里搞我的路由器 ，OK， 你不是很短吗？来呀，要跟瘸子打，瘸子揍他，我把你摁住他，揍他。他不敢跟瘸子打，他就敢跟瞎子打。赶快打够完以后我好拖地。铁狗真的是铁狗。